历史风云，见往知来。大家好，欢迎收看《日线追踪》，我是林如。今天节目当中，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跟《西游记》齐名的神怪小说《封神榜》。《封神榜》以武王伐纣为背景，描述各路英雄好汉晋升为神明，如何各显神通消灭纣王。节目开始，我们先带大家来看看这位耳熟能详的人物姜子牙。如果说现在有机会到庙里抽签，抽到了姜太公钓鱼，这首签诗呢，就是勉励大家不要担心时运不佳。像是姜太公八十几岁的时候，在江边垂钓，遇到周文王，才获得赏识重用。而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这句话也是由此而来。民间传说里头，姜太公的地位可以说是众神之父，他分封给大家之后呢，却忘了帮自己留个名号，于是就给自己众神之父的称号。也难怪民间现在有姜太公庙，要是诸神作乱，群魔乱舞，请姜太公坐镇准没错。此替阵亡的将领，诸神归位，各司其职。封神开始。姜子牙手持封神榜，替伐纣建州的功臣一一册封神位。《封神演义》里的姜子牙，32岁上昆仑山玉虚宫学道，72岁奉命下山，帮助周国推翻暴虐无道的商朝。而姜子牙除了在历史上的确是伐纣的大功臣，在《封神演义》中更是主宰众神的关键人物。此乃森罗万象，囊括365位正神的封神榜，榜上有名者，皆为神君，持榜者可统辖这365路众神。江上遵旨。过纣王暴虐无道，所以他里头就讲说，这个成汤他们的气数已尽，所以周啊，他要兴起了。那再加上那个时候神仙犯戒，然后呢，这元始天孙呢要封神，然后这个姜子牙他呢注定有将相之命。所以很多的因缘凑合在一起之后，元始天尊就叫姜子牙，这个拿了这个封神榜，然后呢就开始进行一连串封神的过程。弟子姜尚，今天为天下众生动用玉虚大法，风来雷来呀。《封神演义》第15回写道：“此时成汤河灭，周氏当心，元始封神。姜子牙享将相之福，恰逢其数，非是偶然。”于是姜子牙展开他一连串的封神旅程。他从昆仑山下山，定居商朝首都朝歌。经过结拜兄弟宋义人的介绍，娶了一个68岁的黄花闺女马氏。为了养家活口，姜子牙只得做些小生意。他埋怨我好吃懒做，在你这里白吃白喝不干事啊。想做事，那我来安排。干什么呀？卖面。他曾经在朝歌这个地方卖酒食，就是卖那个吃的喝的啊，就是有点像做个小生意这样子的。那有另外一种说法讲，他是卖草鞋的，就是编草鞋来卖的。那他在到处流浪的过程里面，当然生活是很不如意的。所以这段过程，当然也后来被改编到那个什么那个这个《封神演义》里面去，就把它添加很多这个神奇的色彩。走走走走！去卖面粉，等了老半天，后来终于有人哦愿意跟他买1文钱的面粉。可是怎么知道军营里头放了一个炮？然后呢，这个马就受惊啊，就受惊之后呢，开始了就乱跑，乱跑之后呢，勾到他的面粉摊，那面粉摊就被拖了一段路程，就这时候来一个狂风一吹，所有的面粉全部没。后来姜子牙终于以算命为业，在朝歌立足，又以火烧琵琶精闻名于纣王，被封为大夫。但姜子牙眼看纣王无道，上谏不成，反遭追杀，只得逃离朝歌。
他要离开这个商纣王的身边，跟太太讲说啊，我们走吧，我们离开，我们到那个西岐那个地方啊，我们去帮助周国。他太太觉得说啊，我才不要嘞，这个你在这边都没什么出息的。所以后来毅然而然的离开，姜子牙就一个人就到周国这地方来。咱们还是走吧，咱们离开这朝歌，投奔西周去。不日我将官至一品，娘子就是一品夫人啊。哎呦，你瞧瞧你啊，县城的小官你都没福气做，还舍近求远去找大官做，你这鬼话谁信呢？姜子牙最后到了陕西省的终南山，经长治渭河垂钓，但他是以长杆、短线、直钩、背身的奇妙方式钓鱼，路过之人啧啧称奇，还想教他钓鱼，但姜子牙内心另有盘算。那个线基本上这个在河边要钓不钓的，那个钓线离水三尺，所以钓线没有碰到水。那钩子的话也是直钩，就是完全没有这个勾起来，这个钩子是直的。那他还是背对着河钓鱼这样子啊，所以这样钓鱼的话立刻引起轰动嘛。像您这样啊，钓一百年也不会钓上一条鱼的。小伙子，你所知只知其一不知其二啊。老夫钓鱼是意不在鱼啊，宁在枝中取，不向曲中求，不为锦鳞射，只钓王与侯啊。姜子牙静待多年，终于等到求贤若渴的周文王。有一回，周文王到渭河打猎，遇见80多岁的姜子牙坐在河边垂钓。经过交谈之后，发现他就是周朝从太公胆父起就一直盼望的治国贤才。于是周文王高兴地说：“吾太公望子久矣。”所以姜子牙又号太公望，俗称姜太公。愿者上钩啊，愿者上钩。今日啊，有小鱼可以果腹了。文王叫拉车夫离开，他亲自替姜太公拉那个马车，拉了800多步，然后拉回到那个都城里头。那姜太公以此推算，周朝会有800年的天下。承蒙南宫将军与主公背着步行808步，子牙莫齿能忘，有姜子牙一日，则西周一日无忧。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史记记载，周文王求得姜子牙有如神助，对内实行井田制，农人助耕公田纳1/9的租税，打下了灭商的经济基础。对外表面上恭顺，以麻痹纣王，暗中拉拢邻国，孤立殷商王朝，最后在牧野之战消灭纣王，取代殷商。将士们，执行救火，不许私行暴虐。军令如山，谁敢违令？妄取六宫中一物，妄杀无辜者一人，定斩不饶。得令。不管是历史记载或是封神演义中的姜太公，都是正气化身，手持封神榜，众神皆要听命于他。为了称颂他的道德功业，唐宋之前中国各地的武庙都是奉祀姜太公，到了唐代宗时期更追谥姜太公为武成王，并且下令全国定时祭祀。战争频仍的唐朝就开始立姜子牙为战神，只要出兵打仗的时候就要先祭拜姜子牙，不是只有朝廷，每个县市都要盖一座这个所谓姜太公庙，就从唐玄宗的时候开始。太公的正气也漂洋过海来到台湾嘉义。根据当地耆老回忆，姜太公神像的胡须在分灵到台湾300多年后，竟然还持续生长。也有人亲身体验姜太公的出手相助。有一边呢，我就去开车吼，到了一个吼大弯弯，煞原来是人较疲劳，真啊吼，煞来打瞌睡啦吼，困去，目睭呾起起。开下到弯在哪要弯啦？忽然间哦，就是打瞌睡中间，忽然间哦，那就一个阿伯的声，又变作大姐讲，难困哦，吼，我那向我醒起来吼，目睭闭紧，哇，危险！嘿，遐么冲出的，中弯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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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弯
生死一瞬，就差不到一秒钟的时间。当地居民把化险为夷的过程以及无法用科学解释的现象归功于姜太公，到底是不是姜太公显灵无从考证，但能肯定的是姜太公已成为当地的信仰中心。据传50年前嘉义新港地区传染病肆虐，各地灾祸频传，当地居民回忆姜太公只是有妖邪作怪，因此要起乩驱魔。姜太公甲南太祖爷两顶手球啊，迄球手球诶，啊起价，那个起即无地价就落村。啊，咱落村吼，有伫迄咱要过有迄个篱啊吼，迄篱笆太悬，跳袂过。即摆用迄球好了，甲点一下吼，规片篱啊拢倒。齐老回忆起当时的驱魔过程，仍历历在目，脸上的风霜似乎记载着这无法解释的神秘现象。斑驳的砖墙，交错渗密的蜘蛛网，也见证这段民间历史。外界看来不可思议，但在当地却是广为流传。另外，在台湾各地，甚至是日本的道路上，经常看到的石敢当，其实也是姜太公的化身。毕竟目前咱台南安平吼有一个石敢当，迄就是讲过去这个所在吼有较无平静吼，去地方带来较侪有一寡瘟疫啊，是一寡有物件吼，都是较无好诶所在啦。啊，即卖吼有迄石敢当放伫遮，吼就会当互地方带来足侪欢迎啦，啊，佮吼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啦，啊，佮当比如咱大家拢总平安顺，拢无代志就对啦。姜子牙在正史中助武王伐纣，在小说中又手持封神大任，也因此有很多民间传统都跟姜太公有关。如今豫北一带有新房上梁的时候，都要用大红纸书写上姜太公在此，诸神退位几字。故事源于姜太公的义兄宋义仁，他盖新房时，四方鬼神都来争地盘，受香火互不相让，一把鬼火烧个光，让宋义仁望而生畏。大胆妖精竟敢前来烧毁民宅，他们前来送死。每一个神都是他封的，所以呢，只要有新屋落成，这些神都要来抢一个地盘啊。那等到呢，姜子牙呢来了以后，就说你们不能啊在这边啊再捣乱了。于是呢，这房子就盖好了。古代流传至今的民间习俗有许多与姜太公画上等号，而姜太公的威武更沿袭到现代。二战时期，在中美空军混合团中，就有一架名为太公令的 P-40 战斗机，机腹是鲨鱼张嘴的凶猛模样，在靠近驾驶座的机身就大大写着太公令三字。而这样的做法其来有自第七中队中队长叶王飞，他觉得说要把姜太公的精神拿进来，那个鼓励我们中国的飞行员英勇报效国家，跟日本侵略者作战，所以他取了这样的名字。太公令服役期间屡建奇功，曾经击落至少7架日本飞机，被称为是幸运战机。据史书记载，姜太公活了139岁，大器晚成，老年得志，受封在齐地大行仁政。在正史中，他是允文允武的将相；在小说中，他是收妖救民的战神。灭纣后建立周朝近800年的丰功伟业，4000年后的现在，姜太公的正气如同今天的日月行地的江河，源远流长。历史学家说，在中国历史上的传说人物当中，有两位是被神化的智者，一位是姜太公，另外一位就是诸葛亮。史学家认为，这代表了中国古人对智慧是相当崇拜还有重视的。我们休息一下，继续带大家来看看历史上被尊崇的角色，另外一个就是母亲了。封神榜里头的女娲，大家称她是大地之母，她为了报复调戏她的纣王，特别派了狐狸精下凡去迷惑。